人家就是要你跳舞嘛。你这口气有点放弃的感觉。那你要跟我一起跳？又来，你过了再跳，人家就是要你跳舞嘛。来，劲舞的女孩蓝心湄，爱你王心凌，波斯猫 S H E。好了，这三首歌我只会唱爱你啊。爱你。对。哎，有人要教舞吗？有。是他老师。真的是他教。朱雪老师教一下。谁谁来压起来？谁压起来？什么啦？就是他的那个，我帮你好记，就谁口诀。对对对，谁来你确定要请宋江镇的上来？对啊，宋江镇还不如我，还比较厉害一点，对不对？慢留一下。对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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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对对，好啦，你自己，我们帮你好好考虑。一起跳。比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请注意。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。我心甘情愿爱你，是啊，是这样吗？明明很喜欢这种歌，唱得那么熟。对呀，哎，唱得很好。你又把那个睫毛弯弯用进去了。对呀，睫毛弯弯。哎，赢歌双栖的王世杰继续为各位介绍歌曲。好，像这样的歌啊，虽然是台语歌，可是好像不是你的歌路。不是，这个算新台语歌。新台语歌，知道了。哦，好，台语歌好，今天都一直考台语歌哎。不要再新台语歌啊！不要再惹校长生气了。对呀，1994年，新宝岛康乐队的作品《鼓声若响》。好紧张啊！我对了耶，对了耶，你对了耶，耶呼！你刚刚对了耶，赵云金进入奖金挑战赛。张芸京首张专辑畅销长红，并拿下成都劲歌王2项大奖，演唱会门票也在瞬间秒杀，这是恭喜金爷，贺喜金爷！五度挑战百万大歌星的他，最好的成绩曾经勇闯到第10关，30万大挑战挂啊！所以你有看过30万那首歌就对了。有啊，你上次是什么歌？舞娘，舞娘啊，很简单，对，怎么会难嘛？结果有一些歌就是难，我跟你讲，陈振川的歌很难。真的，他现在的这首也是陈振川写，对不对？厉害，陈振川是目前。夜太美，尽管再危险。哇，今天大家来互相帮忙啊，打超凶的。哇，哎，请支持张芸京破天荒专辑。哇，谢谢。挑战开始，今天让他在后面学一下，他再唱。好。那我先来一个什么软式摇滚曲风，好，好啊，比较合乎他个人的风格。好，软式摇滚，缓慢林小培 ，Darling 范晓萱，被动苏慧伦，不难哈，对，不难。但我最熟悉的是被动，苏慧伦1996年的作品《被动》。爱你越久，我越被动，只因我的爱。不再为你苦恼，是你让我的心哒哒滴哒哒。好，不要急，是你的心让我，还剩4个字，还是说前面6个字，确定了吗？在为你挥霍，什么指音啊？还是什么？没有，是你啊？你现在前面也不确定是吧？对啊，其实这首歌就是感觉很熟悉会唱，但是唱到这里没有到那种非常熟这样。好，
你现在要先看看你刚才的答案吗？好啊，好啊。不再为你挥霍，是你让我的心失去自由。来，先把它填上吗？啊，好像是耶，好像是。来，是你让我的心失去自由，请看。啊，提示大的哦。可以哈，欸，那我还是求救好了。你要提示团，我第一关就求救嘞。来，提示团请上。来，请唱。是我让我的心失去自由。Yeah. 哦，好，那我就用你的答案喽。请看。怎么样？确定？你要选。我相信你。好，答案确定。这阶段请揭晓。好了，小小姨代姐出征，救援成功。耶！今天有一种诸事不宜的感觉哈。回家要拜拜。什么回家要拜拜？回家拜拜。不要一直笑闹，好了，一直嬉笑。我今天真的被那个猪血笑到快翻掉了。对啦，都赢啦，热血。好，庄重来，收起这个情绪。现在在过关当中，第一关有惊无险。接下来，我觉得你这个状况，赶快唱一些我们没有听过的歌，因为不保险。好啦。跳舞，你要跳舞还是要抬琴？人家就是要你跳舞嘛。哎，你这口气有点放弃的感觉。哎，那你要跟我一起跳？又来，你过了再跳，人家就是要你跳舞嘛。来，劲舞的女孩蓝心湄，爱你王心凌，波斯猫 S H E。好了，这三首歌我只会唱爱你啊。爱你。对。哎，有人要教舞吗？有啊，谁要教我？谁要教他跳舞？欸，我的妈呀，欸！热血！哎，欸，我跟你讲，直接英文，你好好考虑一下。你这舞蹈是要现场要先教吗？有什么特殊动作吗？来，舞蹈老师马林啊，舞蹈老师，啊，真的是他教，哦。朱雪老师教一下。谁谁谁来压起来？谁压起来？什么啦？就是他的那个，我帮你好记，就谁谁谁口诀。对对对，谁来压起来？你确定要请宋江镇的上来？对啊，宋江镇还不如我，还比较厉害一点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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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对对，好啦，你自己我们好好考虑一下，因为前面还有 rap 啦。哦，对，前面啊，你要 rap 吧？王少伟，没有，你们两个家人又上了。哎，对啊，哎，我们现在还不错哦。少伟，又要500块了吗？啊，来，王心凌的《爱你》2004年作品，一起跳。比情话多说一点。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注意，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是啊，是这样吗？明明很喜欢这种歌，唱那么熟。对呀，哎，唱真好。你又把那个睫毛弯弯用进去了。对呀，睫毛弯弯。哎，你们这一组哦，怎么了 ？rap 的什么？你根本一句也没讲嘛。没有，他跳舞跳不到拍子上。不是，拍子一直没有跟着我走。哦，是拍子不对是吧？rap 词没有出来，麻烦班长带着他下去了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热血，谢谢班长。来，告诉我们11个字。多一点。多一天还是多一点啊？来，先把答案讲出来，等一下再来修。多一什么？多一天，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多一天，对不对？你现在选的是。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来，请看。不知道是多一天还是多一点啊？哎，你手指那么大一根，你以为我看不到啊？啊？要比也找个手指细细的来比嘛。我突然就看到好大一个螃蟹夹这样子，哎呦，怎么办啊？好了，反正我第一关都用求救了，那我就来个那个干嘛？再来一个求救。你在玩冰果是吧？有三个连成一线。对啊，今天就开心就好了。好，你想要？
怎么啦？今天诸事不宜，赶快回家，赶快拜拜。三选一，等一下，我跟你讲，三选一不妥。等一下，不要不要。因为三选一，他给你多一天，多一点，多一个，多一颗，多一粒，是还是没办法。好，一次提示，好了，一次提示，好，更刺激哎。一次提示，请看。不会就是那一个字吧？有这么？这连我都看懂了，没有我是怕这是错的，所以要确定一下。你的意思说你也看懂了这个提示？这是捏不是吗？多一点啦，点应该要这样吧？要多一点吗？我来，哎，你知道他的手不容易比，合不起来。对，没有啊，好，那就多一点啊，让我心甘情愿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修改过的答案。世界上就有这么巧，好，没问题，答案就这个，正确答案请揭晓。耶耶耶！面对来势汹汹的张云京，制作单位也不是省油的灯，果然前三关就让阿金将求救用完，有惊无险迈入第四关。好，接下来靠自己，看看。好，童年。真的要唱童年？重返童年，重返童年，重返童年，大家一起开心哈！这个应该好简单，好悲剧啊！只要我长大，只要我长大，哥哥爸爸，哎呀不得了，这个真糟糕！稻草里的火鸡，造飞机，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坐飞机。造飞机好了，我好像不知道会唱造飞机耶。造飞机哈，啊？你们想听只要我长大？只要。可是我只会只要我长大，对呀。只要我长大，前面哥哥爸爸成为大兵，到我家。哦，原来那首歌不是哥哥爸爸真伟大。对，那个是只要我长大。哦，好好好，那就只要我长大好了。只要我长大。专辑破天荒已经改版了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为什么这首歌你觉得会挂？哥哥爸爸真伟大，名誉占我家，为国去打仗，当兵笑哈哈，走吧走吧。我知道答案。你刚说这歌有四段儿歌啊，这个有。你怎么知道？你有研究过这个啊？没有，我有听过小朋友唱儿歌。我想说他怎么唱，我以为是改歌词。他说这首歌其实有四段，我们永远的记忆都只会第一段的。你听小朋友唱，结果有跟我们记忆中不同的歌词。唱了四个，哎，对啊，好厉害哦！我没好了吧？好了吧？刚刚选叫他选的对不对？刚选造飞机都还好一些，造飞机也比较简单。对，你看，真的哈，所以啊，相信自己，嗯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叔叔伯伯他们要做什么事？上一句是什么？上一句是不是走吧，走吧，叔叔伯伯，我们一起去打麻将。叔叔伯伯比较会做这种事吗？只要我快迈破天荒，耶！这个态度不对嘛，假装绞尽脑汁想不出来，然后最后啊，我没办法了。而且我有押韵哎，了不起啊！来，我真的不知道哎，看看他的答案。走吧走吧，叔叔伯伯。来，让你唱一遍。大家快迈破天荒。答案确定。好，确定。正确答案请揭晓。哎，这个答案如果对了就酷了。这个答案要是对了，你这个就肯定是2008年的版本，要不然他们那个时候怎么知道破天荒？没有人会。我们来看看，走吧走吧，叔叔伯伯要做什么？哇，这个好狠啊！不管是谁，都要
要把敌人杀。这其实应该要放在30万，怎么会放在这里啊？对呀、啊，怎么会这么狠呢、啊？没关系，下次放人家还是不会唱。对呀、啊，好。第四关、啊、没有通过的张芸京同学，第三关奖金折半，4500元，送给新专辑成绩良好的张芸京。